林宥嘉重现金钟经典桥段，接下来这一幕让歌迷为之疯狂。美好未来，找来原唱5566的孙杰志、王仁甫合唱经典合体，粉丝说太过瘾，林宥嘉也说这首歌陪他成长，简直是神曲。我难过的是忘了你，忘了爱，尽尽全力忘记我们真心相爱，别忘了我。5566经典歌《我难过》原版 MV 创下114万的高点阅率，这首歌被 PTT 的网友封为神曲。孙贤志知道之后曾经笑说，我知道56不能亡，虽然带有嘲讽的意味，但之所以由黑翻红，有网友认为跟艺人负面新闻比起来，5566简直好太多，才会演变为趣味嘲讽的网络推文。现在只要听到我难过，网友就知道神曲又来了。新闻，林静、钟胜利在台北报道。